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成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日本出了一个女性的首相，对着中国的态度有较强，敢是对台的关系会较加强来冲？啊，搁有日本重回安倍的路线，经济就会开勇吗？今仔日4位专家学者到底来讨论。首先介绍现场的来宾，头一位当代日本研究学会第一副会长陈文嘉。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第二位日本观察家胡哲桥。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淡江大学外交与国际关系学系助理教授洪耀南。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四位在线顶的是淡江大学日本政经研究硕士班教授蔡锡芬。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蔡锡芬，真欢迎今各位记者甲各位见面。是，咱首先来关心日本前经济安保大臣高市早苗，那么当选到自民党的党主席，佮有机会争做日本头一个女性的首相。不过，面对少数执政的情形，挑战恐惊未少。另外，针对着真侪人认为伊的对台政策是会安怎呢？学者认为，虽然外界讲高市早苗是当作过去就是亲台派的议员，不过未来若做成了若正做了首相，伊的立场态度敢会改变，佫真歹讲。日本便利商店门口报纸头版拢是自民党会选举的消息。将经济安保大臣高市早苗当选，有希望加入日本第一位女首相，刷落来发展真受关注。内政上包括伫少数执政的情况之下，安怎甲在野党合作，甲无加加权的影响对策。外交上首要关注的就是日美关系，尤其日本媒体报道，美国总统川普可能伫10月27訪問日本，佮甲新任首相会面。外交のこともトランプさんとやり合うことはできるのかな。今、米国との関係がやっぱり一番気になっているところで、やっぱり関税問題、安倍さんの時代を引き継いでいくっていう保守派なんで、ある程度均衡を保ちながらですけども、とはいえ、やっぱり新しい日本っていうところでどう外交政策を取っていくかっていうのは期待したい。高市早苗访前会议继承前首相安倍晋三重视美日同盟，对中国强硬路线，即马传出伊考虑和安倍好朋友麻生太郎担任副东辉。单纯从麻生太郎的角色来看的话，理论上高市早苗应该是在外交安保政策方面会依循过去安倍晋三政权的路线，但是目前比较大的变数其实是川普的关税问题，要怎么样面对？那这一点就是要看高市早苗会启用哪一位政治人物来负责相关的重要职务。台日关系安怎发展？其实麻生太郎伫9月份甲立法院访问团见面时，就已经透露。10月4日にはその答えが出てくると思いますけれども、誰になっても日台関係をさらに強固にしていくということには変わりがないと思っています。有些政策就是只能够做，不能够明讲，没有公开的部分，台日方面可能会有更紧密的一个合作。公开的部分的话，可能就不见得会像之前高市早苗对台湾表现的那么友好。一向对台友好的高市早苗，若顺利争做首相，虽然真歹个台湾直接互动，也毋过政治方面无变。透过台面卡交流，有望会当互台日关系更加坚定。公司国际记者是贺和日本当家报道。其实可能观众朋友对着这个女性有可能变做首相的代志，可能对于个人的这个兴趣大个，你对着咱台湾的关系是不是会改变？不过先卖一下关咱先来关心，到底如果伊若做到头一个女性的首相，如果是安倍的这个路线，他拄仔新闻大内面就讲会当做无一定会当讲。会当讲的无一定会做，所以对台湾的关系是会较好吗？咱唔通伤痛，有人安尼讲，
我要先请教这个文嘉老师。是，我是认为讲，高市当选这个自民党的总裁哦，我想10月15应该嘛无问题，因为伊虽然即马因甲自民党甲甲迄个国民党拢总220席哦，只是要过迄个223席哦，只是佫有差13席，230席13席伫众议员的部分，参议的部分呢，即马因加起来有122席哦，伊个124席佫超3席尔，所以嘛是伊若叫咱加迄国民主党合做伙，我想已经嘛无啥物问题啊吼，因为这10月15是毋是有迄个首相的指名这个部分吼。只是讲伊的当选，是毋讲伊的当选的原因嘛3项嘛，就是个人的条件吼，这科技办嘛有写嘛，条件真正是袂歹哦。对于日本来讲是讲来讲，伊是该主签的论入排辈，伊嘛是应该排掉，因为伊即马做10届啊嘛。你像伊的同级生以上，安倍是同级生哦，所以会通讲是什么土地使啊，毋是。因拢共拢共演的，所以我想因是大家自动导合这个部分啦吼。第2点就是讲，伊的当选因素，我感觉是美国上大的因素。因为是安怎呢？因为咱知影迄个九帕无会落来，原因就是美国感觉袂爽，就是伊无甲川普这路线无共款啦。因为川普是算较右派、较保守，只是呢，这个九帕无伊就较中立。较中立，伊较袂挖迄个什么保守一部分啦。所以呢，你看伊的关税部分尾手就要发落来，发落了后，当然是即马就开始改选嘛。但是这个麻生，你袂记哩，大家唔好袂记哩，伊要选总裁前，伊先去拜会过川普。川普来讲，无你即马就反正这个高市看起来就是伊的路线较属安倍路线嘛，因为伊希望伊当然是第一任的选甲迄个。甲安倍嘛，大家交咧佫袂歹嘛吼，希望伊第2任的选会能甲高市做伙来合作吼，变安倍2.0加上川普2.0，所以这个部分呢，其实美国最大因素。第3就是买手去出，就是讲麻生等来讲无安尼好，若第一届讲若优胜的人，伊就支持啥物人嘛吼。所以这选举呢，真正嘛真趣味的。迄阵吼，其实在选的过程中到第一届时阮嘛。其实我出头尾讲，伊这3项伊一定会当选。丢三讲，敢会像顶年安尼？像顶年就是发生这问题嘛。虽然第一届呢，这个安室，这高市赢这个9趴无，但是第2届到第2阶段对落来吼。当然，咱讲按怎么讲，麻生伊是一个造王者，但是伊第一任到顶年就嘛无造王成功啊。无成功哦，老实讲是无成功。迄拢是后尾才来改税。对，改税问题。第2届咧，即马第2个选选，我就感觉讲，有可能敢会像搁顶年的这个失败哦，搁在住的重演，但是买手无，即马就麻生买手将伊落买手，伊头前拢无确定嘛吼。将伊的票改咧茂木的票专门互迄个高市来高市，所以呢，伊来当选。这当选其实我嘛真欢喜，因为我出头到尾都拢讲是伊会当选啦。虽然看着拢做者台湾报纸是讲小转有诶无，但是我是讲台湾的报纸足侪是为日本过来，日本过来就日本的媒体啊，日本的舆论大部分拢支持。对，因为舆论的部分就是拢尽拢是迄老师，你会支持这个高市是因为伊对台湾的这个关系、对台湾的态度吗？是两个部分，也是伊讲来讲是对台湾的态度嘛，因为伊是对这个安倍伊的台湾优势等于日本优势。甚至继承者。继承者第2点嘛，其实我嘛该有思考嘛，因为今年的4月份4月底伊有带伊就来台湾访问嘛吼。你认为伊会比石破的这个路线更较前进、更较明显对台湾好甲安尼会搬对这个岛民来？我是感觉讲，这安内他先蛮好，较保守来看这个问题啊。因为老实讲，伊对待当然是伊也甲安全是甲美国川普是无意见、无问题，只是讲拄着中共伊可能嘛小可袂像选情遮冲啊。因为啥呢？因为你嘛袂记哩，因为日本的山要做王有3条啊。应该是第4条，第美国条啊嘛，第1就是派华条，第3就是官僚条，第4条就是军团联的条啊。迄个好野人有大企业，伊加做一个军团联。军团联呢，因为有2万个企业伫大陆，所以呢，
这嘛是真台嘛是，那你讲金主嘛是因的迄个啥自民党金主嘛，所以伊咧考虑这个经济目的时阵，伊会考虑就讲啊，嘛别人伤过吹。第二点，嘛袂记个伊甲日本甲中国是合作伙，土地是连，算讲干那隔一个迄个朝鲜半岛尔。所以伊若讲中国若讲爱去联合迄个北韩甲迄个甲俄罗迄个啥罗斯亚。所以武力伊嘛是当止战袂掉啊，所以有地缘甲经贸的问题，所以伊甲中国嘛，老实讲，虽然你正看是对抗，但是一定会对话。虽然这围堵嘛是会接受这个基调，而且佫一点上重要就是台湾呢，其实甲日本是无邦交的，无邦交，所以伊咧吹的部分应该是嘛是吹，那你讲非官方关系开始佫来继续深化，所以嘛无法度。佫较乐观就对啊。是啊，有人讲，即摆要甲建交，我想这嘛是无啥可能啊，现在是无啥可能啊，因为老实讲，因佫有迄中国的因素，伊嘛毋敢想过遮中国啊。来，志阳哟，其实吼，这件代志内底，我甲阿嘉老师这边小可有无同款的看法吼。第一个，因为其实你看规组起来的时阵，是安怎高市会在动算，后壁拢是迄个阿寿，就是麻生去操盘。去操盘迄当阵啊，我老实讲啦，伫迄落21号进前，迄当阵我甲阿嘉老师嘛，伫迄落政大迄当阵啊，迄个安倍晋三研究中心成立的时候，迄当阵啊，我等着我的老朋友，或者啥邱生田，啊，迄当阵那个邱生田伊是安倍派的大将哦，啊，迄当阵我甲问讲，啊，即摆选举安那，伊就讲。啊，然后伊讲我会投互伊，但是迄当阵21号大概迄个言面报纸，唔敢讲，迄当阵我无人讲。但是我迄当阵我就开始问，我就讲安尼，其实安倍派的保守派已经开始运作啊，运作啊，因为21号迄天的时阵，高市早苗伊的支持跳出来讲，我支持高市早苗的议员敢若30个，啊，你还想看嘛？迄当阵啊。柯一之米小泉，迄当阵已经92个讲，哇，要冲啊！啊，所以讲为什么小泉迄当阵啊讲，后来讲预测讲我有100外会在投我的票，伊就是迄当阵是安尼算出来。啊，我一带咧等，然后讲啊，高市安尼时阵啊，这个日本万安出来，啊就歹啊咧，日本蒋万安啦，迄个小泉啦，敢若迄红仔头呢，安尼袂使。但是我听迄个邱生田甲我讲的时阵，我讲安尼稳啊。问了后壁就是看开始就讲，我就感觉麻生开始做一件代志，做代志，伊拢无爱讲，拢无爱讲。我后来去调查了，才知影讲安怎，因为麻生伊手头，伊麻生派，咱知影麻生派43个，43个内底，麻生会使掌握的迄个票数，敢若20张，20张迄当阵啊，伊甲迄个少年的迄个小林英姿，伊甲柯巴亚是讲，第4看第5看。伊甲迄个小林英姿，伊讲我甲你讲，你今日啊无听我的话，你选了你排第5个，你啊伫即个选举内底排第5名的时阵，我甲你讲，你后全免选。你要知影，日本的总裁选举是安尼哦，你想看卖，旧年我嘛来上节目，旧年9月7、8、9名这边有跳出来讲话无？无啊，因为迄就是你就是人就知影讲不行啊，啊伊就甲小林英姿讲，你要排尾仔看无？啊小林英姿讲，我今年到50岁尔，你互我排尾仔看，我总裁无法度选，要读到歹。啊，伊就甲小林讲一句话，讲我第一轮20票我互你，我互你了后，你通啊冲你比茂木敏充关一位，你通啊第4名。啊，但是你甲约束，啥物？你第2轮的时阵，你的票全部甲灌到迄个高市。吼，伊安尼甲讲，小林讲 OK。他后来接受访问的时阵，小林嘛老实讲啊，我的票全部灌到高市。茂木的票嘛灌到高市，吼，原来灌，但是处理出来后，迄当阵我毋知阿嘉老师应该有看的。第1轮的时阵，其实我错一件代志啦，海亚是林芳正，迄当阵我定定讲，迄个林芳正伊本身就是迄个亲中派啊，我讲，伊的票咧冲到70人呢，高市早苗64个，啊，迄个小泉80个，佮走伊就走12张票去，嘿，啊是安怎？你海亚是伊的70票。你知影是安怎无？麻生迄当初开始心里喊话，安怎喊话？伊甲迄没有表态，甲讲一句话，讲我甲恁讲啦，第2轮吼，毋是小泉，就是迄个高市啦。但是恁还袂决定，我嘛知你是安袂决定，因为将来你的政治前途嘛。我今仔我提早的时阵，我押错宝，我就歹啊咧。
各位伊就讲，无要紧来，恁行中间的安全岛。安全岛是啥物？海啊是，你先甲票投予伊，好，你投予伊了后，你起来看看，到时阵党员票是要投予啥人？迄当阵你起来行，所以就接个阿嘉老师头拄仔讲的，讲安那，讲迄当阵有讲，看谁党员票多，你就投给谁。迄当阵就是这个喊话是这个意思，就叫伊西瓜挖大饼啦。对，你就来开始看要挖哪一边。啊，所以后来你就发现讲，是安怎高市第二轮的时阵，伊的票冲到180几张嘛。180几。伊冲到180几张，迄当阵就是因为安尼行，所以讲规盘吼，咱是讲迄个麻生啦，伊旧年啊，互一个人母较害稀里咧，啥人？迄个人叫做岸田文雄啦。岸田本来就讲，无要紧啊，迄个我着支持你啊，咱来高市啊吼。到尾甲冰盘去斗哦识破，你无看迄第一轮迄个满面全斗灰，哦，今年完全冰倒过来，哦，伊这么笑嗨嗨呢，啊，所以讲伊规安尼行的时阵，咱回到咱头拄仔讲的，对台湾的好处是啥物？对台湾的好处，因为重点第一个，麻生他是一个坚定的护台派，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啥物？第二个就是麻生伊的上大的本领是啥物？日本的财务省是麻生的大本领。咱今嘛讲，今嘛做干事长，这个铃木干事长，伊本身就是进行就是迄个财务大臣嘛，啊，就是麻生的外婿。啊，然后你看伊今嘛党4亿内底，谷屋贵司，迄人伊今嘛是日华肯的会长，啊，伊今嘛做迄个选举政策会的会长。为什么要做这样代志？因为做这样代志重点是麻生今年几岁？今年85岁。伊即马福冈即地土地啊，伊即马伊也无紧甲伊个人顾好调，菅义伟甲迄个岸田文雄两个要抢伊个地盘啊，所以你看伊即马安插干事长跟选举委员会两个人伊要做啥物？他就是有全部的我的议员选举的提名权。啊，我有提名权的时阵上重要啦，今仔日我就是甲我的人规个考起来，所以讲对台湾好啊毋好。我会使讲的一个重要代志，就讲高市早苗，他强调叫做经济安保，所以你啊，因为经济安保的角度去看，对台湾绝对是加分的。也就是讲，你注意看，即马日本的股市，即马已经48000点，啊，咱台湾的股市今仔日嘛，个为顶头冲，啊，为经济来讲，绝对台湾是好的。但是你经济也好的时阵，你对国家就有保障，因为你大家好了，大家有钱啊，我当然爱这土地更较好啊。所以讲，这个部分去思考的时阵，高市是对的。高市吼，那高市吼，但是伊本身这个人故事真济啦吼。我要请亚仁老师吼，甲咱讲一下。第一，我所观察的日本的政党吼，看起来风波不断，但是大政策吼，其实变化无大呢。吼，啊，毋则会讲吼，日本的政团其实看起来呢好安尼，但其实拢路线拢袂讲安尼。突然间歪过去，突然间歪过来，那么高市因的民众敢会期待讲，高市你著要做较无共款的，敢会安尼？当然啦吼，咱两位前辈拢拄仔讲的拢是足好的解说啦吼。啊，当然，我感觉即届高市的赢吼，除了麻生的团结派，啊，即届就是岸田派分裂啦。所以岸田派内底，完了要造王者吼，因的分裂，吼就变。那个小贺成，伊甲林芳正两个袂合嘛，所以林芳正股票倒过来嘛，所以本来应该赢变输去嘛，所以大家有这期待啦。啊，当然，即嘛高市伊面对的问题已经唔是按标准的状况啊，伊即个问题较严重，就是美国宣布关税问题嘛，啊，美国投资的问题嘛，过来就是内部的问题，就是讲日本国内吼，这物价。碰到伊有法处理无？第二就是讲外国人伫日本即个迄个冲突愈来愈严重，吼，尤其中国人嘛，吼啊，所以即个部分是伊基本上我是感觉，伊这两件代志拢足优先来处理的，吼啊，即嘛就是讲，因为即嘛即届的选举，日本的自民党咧选举的时阵，总裁选举是较总理白头前咧思考的，较早是总裁选调就稳调啊嘛，因为伊的政党已经过半。这届是无过半，无一定的哦。嘿啊，所以当然啦，在野党是分裂的啦，但是嘛是赢啦。不管是第一届、第二届过嘛是赢啦。即嘛是讲，伊即嘛是当然也考虑就讲，这个最总理的人，伊有法度甲在野党合作无？
比如讲咱讲石破茂，伊为着要咱个个人所得税扣除额，伊甲国民民主党讲的甲无准绳，无准绳嘛。啊，这路线拄啊讲的就讲，国自民党本来讲一人要发2万块一票，在野党讲无啦，爱减税金啦，消费税爱降价啦，所以这个高市已经有讲啊，讲伊嘛是想要行这条路线，伊要争取国民民主党的支持啦，所以我是感觉讲，伊无可能参加执政党，但是一寡议题合作，合作，嘿，伊我感觉伊来对这不管是国民民主党、参政党，我是感觉高市较有吸引力啦，但是即嘛重点是讲高市若做了无起来时阵，日本就做麻烦的是，逐年拢爱换首相。这是做麻烦的。啊，佮高市即届是安那？伊即届高市即届做任期是剩2年了尔。伊这是石破的任期升补选啦，即届升补选year啦。过来了，你只无过半，你即嘛若是有敢若弃用的感觉。你国会若要改选，即嘛是现有的气氛是对自民党足不利的。不利的呢？要说动大家气呀，所以即嘛伊嘛唔敢改选，所以足尴尬的啦。我是感觉就讲，当然啦，伊若无去大破大立吼，我感觉伊会做得命，但是应该是大家最有期待啦，真大期待。甚至民众对伊还佫有期待。足期待啦，因为要改变看卖嘛，因为即嘛都反正都已经无啥无安尼啊，无安尼啊。我要请这线顶的蔡老师吼。他都3位吼，咱的先摆吼，也有咧讲吼，讲大家对这个歌市真期待。但我要来请教讲，若是安尼，伊内情一直咧舞到这个舞袂完啊，伊敢有心情，还是讲有剩加一支手来处理甲咱台湾的关系，还是讲无？反正你美国的老大叫我创啥物，我才会创啥物，我较被动安尼就好。应当袂安尼咧，咱来看歌市为什么会使选掉？其实我伫咧7月20号的时阵，伫迄个一个电视台捌讲过，伊应当会是变成日本第一个首相查某，因为你知影了，日本啊，遮侪年来100万年来历史，因拢无日本的查某的首相，所以变成查某，这代表日本人已经改变。那为什么我7月20号讲伊变首相的话，就是讲伫去年啦，伫去年伊第一轮的时阵，伊是毋是算讲第1名？那为什么第2轮的时阵，伊变成讲落落？那因日本人就讲奇怪，这个袂使呢。那阮日本的政党呢，特别是阮的自民党，本来咱讲做正边，咱讲保守派，会变成甲倒边。变啊倒边就是讲，迄个石破茂嘛，伊就是倒边。那倒边的话，有了招了受有迄要求招签，所以伊这边的话，咱就是讲，迄个高市嘛，咱就知就是伫个右边，咱就讲是保守派。那保守派就是讲。阮自民党本来就是保守派，那保守派咱看差不多7月20号的选举，有一个叫做参政党，参政党爬起来的原因就是讲，阮日本人第一啦，阮迄个日本人爱较重视啦，袂使讲咱顾虑这个外国人，所以这个歌市伊伫选举就讲，我是一个保守派，但是我毋是讲迄个足极端的迄个保守派，我是较迄个中道迄个保守派，所以。咱就知道伊为什么会掉，这上大的原因。那有的人就讲对啦，迄个麻生是毋是支持？但是麻生伊讲，咱是讲迄个党员嘛，党员的支持这样，咱就支持这样。那党员本来就是支持所迄个歌市嘛，歌市调了后，伊又学着去年迄个石破茂为什么会讲输去，就是讲甲即摆做了无好的原因，就是咱选石破茂就讲这个石破茂，但是石破茂就一了变个首相，所以伊早讲的甲伊早做的就无共样。若是安尼话讲，歌市你即摆讲我都是叫歌市，那歌市的话，若前变首相了后，我一个袂使咧，我爱我多钱我打钱，看起来伊应当毋是即个人较对人，毋是即个人的话就内部的问题。内部问题的话，其实伊足巧的，为什足巧的原因就是讲伊甲迄个麻生嘛，咱讲阿索。斗做伙，斗做伙了后的时阵，到内情的问题嘛，咱就交阿水处理就好。那交阿水处理的话，咱看是迄个干事长嘛，干事长的迄个麻生的什么晚上什么东西，所以交伊处理。要哪讲呢？我今日有看因自民党的记者会，那记者会看了，咱说咱自民党内底就是爱较和谐咧，较和谐了后，话就讲
迄个阮交麻生去处理。那麻生的话就讲，我即个是个老大呢，即摆老大听了讲话咧，其他人敢有敢讲反？应该无啥人敢讲反。问题就是讲迄个国民民主党啦，其实迄个高市咧竞选的时阵，伊一定对国民民主党讲一寡好话啦，就是讲以早遐个政策啦，我即摆嘛是感觉袂歹啦，敢袂歹，迄个麻生嘛，即摆嘛是有去甲迄个国民民主党。有人讲食一粒饭咧吼，毋知食啥饭，咱知啦。有去甲桥一个，即个桥一个了时阵，国民民主党伊咧是咧郁闷嘛，还有塔马基啊。但其实咧塔马基咧，我熟悉20几年啊。伊还未做议员时，我就熟悉伊。伊伫迄个东京在台是较熟悉。伊是不是去年有来咱台湾？马生是有来咱台湾，高市是有来咱台湾，而且15号啦，应当人伊即摆搁咧桥啦。可能15号时阵，因会变成女首相。变成女首相，咱即个观众，咱毋是要甲介绍一下，讲因叫做首相指名选举哦，毋是叫做首相选举哦，这无共哦。伊就是讲，我即个国会选的人吼，差不多尾暗的时阵，因会去见天皇。天皇我就是讲，我任命你叫做首相，你才会使做首相，毋是讲你选上，你着做首相，无这代志呢。那迄天应当伊就是讲伊的内阁就拢处理好者，即摆看起来是一个叫做幕员啊，叫其他啦即个人，其他即个人话本来啦，要去甲采访啦，我悄悄的要采访，结果伊做迄个什么防卫大臣啊，我袂使采访啊，即摆要搁做成迄个官房长官啊，即摆搁袂使采访，为什么要采访？原因就是我本来你要采访，我即摆在做官，我歹势，因为伊是毋是迄个库马摩多？伊库马摩多出来，库马摩多是毋是咱的迄个 TSMC 啦？即摆上红的所在啊。上红的所在，而且伊是讲咱即个库马摩多爱甲咱台北迄个松山机场吼，爱较接来咧。所以你看高市边仔人啦，都一个无来过咱台湾，其他啦来台湾，麻生来台湾，迄个古武嘛来台湾，搁迄个我咱看就是高市本身嘛来台湾。包括啦，包括伊个对手啦，咱讲柯以志米啦，柯以志米伊咧竞选的时阵，伊捌讲过，你知啊？虽然伊讲伊是第2名，但是伊咧竞选时，伊讲我做迄个阮自民党的青年局长时阵啊，定带团去啦台湾，就是2011年甲2013年啦，所以迄个伊无亲台湾，我人都让去恁台湾啊，你佫讲甲我无亲台，你佫甲我怀疑，伊可能讲闹笑的，但是伊对迄个我讲。自卫队，这自卫队是咱来观察的，因为伊感觉这个自卫队就是爱纳入迄个宪法内底，宪法内底就无自卫队3字，所以伊感觉讲这自卫队一定爱着。过来就是讲咱去观察，选举已经选了，本来因就讲阮这个自卫队迄个预算嘛吼，就是到2027年的时阵会到2%，过来是毋是到3%、3.5%，还是讲或者5%？这样去观察问题。自卫队伊一定会继续去强化伊的力量。那强化伊的力量之后，这就是因即摆日本的自卫队当退役一直到迄个咱讲来往嘛咯，伊就讲一个基本的道理，就是讲，阮自卫队顾好东海，恁台湾顾好恁东海，那迄个南海搁来顾起来，所以咱是合作的。虽然咱无迄个邦交无毋对啦，无邦交，我人就来到因遐台湾啦，而且毋看古啦，古伊是逐年拢来台湾，咱不能讲就是咱国家的生意嘛，逐年嘛来30几个，而且前2天才讲尔，我今年佫会带规大阵的人去台，我带规大阵去台湾，你台湾人佫加怀疑我真正，我这个面就会去台湾，所以这人免怀疑，日本。绝对甲台湾合作的。蔡老师，会使安尼讲吼，你对这个高市会当当选到这个女性头一个首相，你是保持着乐观的态度？乐观，这代表日本这个国家已经改变，而且高市一直讲，我就是保守派，保守这2字是当选上主要的原因，我就是保守派，我行安倍的路线。因为进前是做平治，伊即摆扭断正平，而且惊保守是因自民党的原则，唔好互迄个什么参政党扭去，阮叫做保守，这毋才会赢。
你若讲过去这两条你掠无掉的时阵，你后边你就免选啦。啊，这众议员是不是要搁可能2人要搁选，你就免选。好，曹老师，感谢哈，你在线顶稍等下哈，我要请这个文教老师哈，因为有人讲诶，这个歌市就是高教啊，啊，即马吼，伊派来人拢是阿嫂的人啊，哦，无就是伊朋友啥的吼，啊，伊是咖喱啊尔，哦，伊敢若是咖喱啊，人来人去，伊敢是咖喱？伊过去中正的这个记录内面，伊敢会互人安尼，等么啊，互伊来画起画落，来互用解，还是讲伊会去做一个真正伊所崇拜的 Thatcher？ 敢会安尼？哦，我是来看讲，其实伊的当选嘛是上大问题，就是党义啊，党义大家伊党员票上悬嘛吼，第二点伊民意嘛上悬，厝头各拢上悬，所以呢，伊的条件是互大家来认同啊。啊，当然伊真较有底气，佮兼有民意，佮兼有。听讲伊也无应酬，无要甲人创啥，安尼人气歹。啊，倒是讲，日本的女性就是淡薄咱较济啊，就是讲伊也较属传统的这女性，所以叫保守嘛。吼啊，第二点，我感觉伊会甲迄个川普会甲马吉，就是因为伊拢要互日本优先，川普是要美国优先嘛吼。所以这部分其实足侪人受到感动的。第二点。伊买手底，伊当选了一个发言来讲，伊要工作再工作。少淡嘛足甘心讲哦，因为一般以早拢是伫遐咧拍高空，哦讲哪两话，但是伊想要做，而且伊要从家庭甲工课，伊不爱平衡，就是讲伊要专心拼。即个观众朋友知者，伊处理啊，佫一个中方的先生伫。对，啊因先生嘛是众议员啦吼，啊是因先生嘛真爱伊。好，老实讲，因先生嘛是为着抽考抽无到，结果因翁即话改做高士拓吼，嘿，改伊的姓了对吧？因两个猜伊验嘛，什么伊猜才结果上，结果买手迄个高士长们都无改名。你姓我的姓就是你。无，应该是日本是拢那迄个女性啦，叫翁婿，就买手就甲重复姓嘛吼。哦，加上台湾共款。这伊个人故事，我小让胡这桥来讲者。是，啊，所以我讲伊来当选到这个这个总裁还是首相吼，我看对伊的施政应该是无问题。一点我是讲有美国的支持，吼。所以你认为伊甲内阁即寡人会任何？那从头到尾啊，其实都免烦恼，因为自民党就是一个，那是讲一个派系，大家去。分赃的一个制度啊，啥物人做了共款，无可能拢规拢你硬啊，就是拢安尼嘛。你讲像那不管石破茂还是安田文雄还是安倍晋三，伊所有嘛袂拢全部拢安倍派嘛，全袂去互迄个麻生派全部袂，因会去分配。所以呢，我感觉即届伊当然是由麻生做副总裁，我感觉这嘛是一个转机，嘛是一个危机险咯。因为买手伊惊若对迄个既然是。麻生是所谓的造王者嘛？是啊，敢咪讲先嘛麻生，对，嘛是有可能发生，所以伊要武的，伊要其实伊就任了有4个难关啦。第一就是当然派系嘛，吼啊，第二就是伊经济问题，因为啥呢？因为伊若讲听美国是毋是？美国是以安全为主，像即摆这两家股票起是起啥呢？起军工股，毋是一般产业股，是军工股哦。代表是讲，我会看准迄个高市保守派，伊会过来注重这，伊会注重安全，吼，国防安全军事部分。所以你若想注重军事甲国防，会影响到民生。哦，这是我这，因为资金是共款的嘛，吼，这叫杠杆平衡嘛。你如果你若稍微伤过注重你的国防，当然你会牺牲掉你的经济甲你的民生问题。所以呢，这嘛是伊第一解决。第三来讲，伊要安怎解决讲？对美国、对中国、对台湾的一个关系的一个平衡啊，因为啥呢？美国当然是讲希望日本哦来结合伊来控制中国的发展嘛吼。只是讲，伊嘛我上有讲过嚟讲，伊若假设伤过吹伤向，会引起中国的一个反对，一定是安尼嘛，伊个倒拍转来嘛。因为老实讲，中国嘛毋是，那你讲嘛毋是食菜啊，伊嘛想办上空上攀。要来创高市啊，所以哦有这几点的问题哦，其实嘛是爱伊嘛歹做，是啊，只是我来讲，伊的问题哦，只是甲石破茂共款啦。因为石破茂老实讲无美国咧听嘛，啊有美国咧听，
真简单嘛，要关税美国第2位嘛，所以伊咧做可能会较顺势。而且即马川普2.0甲伊安倍2.0这个路线是较结合，所以哦，我想我袂认讲伊做1年就煞，伊可能2年做会到。我是安对有信心。我个人是较烦恼啊，嘛毋是讲烦恼，我是较 concern 吼，讲做一个女性，因为日本的政坛吼，哇，迄查甫人的气足带真重呢，敢会安尼？其实吼，你的烦恼是对的啦吼。啊，我必须要补充迄个阿嘉老师头拄仔讲的，第一个吼，即马股票起来吼，毋是敢军工股呢 ，AI。好，然后 security 吼，啊，甲迄个就是这所有的，包括迄个什么当讲的 AI 这部分，这规地拢是去落的是落什么知道？第一个银行股落，因为迄个咱日票佫会变吼，啊，佫第二个啥？中国事业做伤大，宜得利即马落甲变掉吼，因为大家讲你即马甲中国可能开始无讲关系介好。所以讲落的是落这2个，啊，其他去规往位顶后去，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吼，我甲大家讲，大家可能唔知影，我的看法是吼，你若讲要个性来看吼，石破甲迄个高市吼，2个个性小可像，2个拢高教，但是咧石破有一个大问题，伊唔若高教，佫爱放炮，啊，佫爱为后壁共插，吼啊，所以讲石破伊伫自民党内底是无任何。伊无人要甲听啦，所以你看吼，石破去年这当阵啊当选的时阵，迄当阵要招人来讲，你的这党务来做3、4个，包括迄个高市，包括小林，赵那杯咧，嘿，赵那杯讲阮不爱接，所以伊结果一段迄个伊做起来这个军团呐，根本就是一个烂军团。啊，你即摆看这个高市即摆做的，伊规个弄起来，迄就是真正精英部队啊，吼，而且人讲即摆外务大臣会找啥？找迄个那个摩德基，就是茂木，为啥找茂木？茂木当初第一遍迄个川普时代的时候，伊负责去甲川普去画帕拉根，迄个啥麦肯锡出来，所以讲自民党伊的上大代志是安那？伊的精英真济，但是你这个做老大的，你到底有人望无人望，这是重点。所以咧，高市伊虽然讲伊回去吼，伊暗时回去，伊无去应酬的啦。暗时当伊看书啦、读册啦，然后照顾因翁啦，伊甲做这啦。但是迄半烂变做讲，互麻生这群人去淡仔半烂。啊，伊这边伊来做一个头来，算讲，我做一个敢迄个标杆旗杆手，我徛遐，大家靠起来。所以我甲阿嘉老师想法共款，高市伊即马做落来吼，这2档，因为伊即马算算讲补选嘛，伊敢做2档，但是我预料伊通做3档。为啥他做3档？因为第3档伊会等到什么？等到迄个议会改选。伊当阵啊，伊3年嘛，所以伊起码耍来，他可能会再多撑1年。我认为他还再多撑1年。所以他如果伊无大的问题时阵，伊3档应该会做会完。哦，对啊，所以讲这对高市来讲，我是讲。刷来变做讲高市，你要安怎行？啊，你的行法，你甲麻生这部分行会通，行袂通啊？这刷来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讲，川普对高市，阮2个讲会下嘛，一个是 American Great Again， 一个叫做 Japan Great Again。对啊，以后做 Japan Come Back， 对，日本回来了，吼。所以讲，因叫魂啊咧，因2个啊，所以讲你即马看这个月底迄个川普伊即马的 APEC 伊会先去日本嘛？伊会去日本下开迄落，先甲伊讲，所以讲我是看好规个，算讲你若讲过去，咱若讲迄落美中日大三角，即马开始做的时候，美台日大三角开始做这个部分出来啊。所以讲，这个部分其实是真趣味的代志，但是刷来就是爱看这经济要安怎行。但是最好就是经济吼，我有列出伊的经济这个证件啦，积极财政。即马大家吼，通货膨胀一直膨起来。日本的这个中央银行一直是宽松呢，伊敢有可能安尼落重药？但是对海外一寡日本企业来讲，这电脑好啊，我通换美金啊，真赞啊！伊这小可矛盾呢，这会通好处理吗？即摆经济问题吼，毋是干那日本咧有淡薄仔矛盾吼，美国嘛是矛盾的啦，吼，美国大矛盾，这种同款的问题吼啊。当然即嘛是日本、甲美国、甲中国拢做大问题是
政府的迄个财政无好，负债啦，这三个国家拢是因钱伤多啦，即嘛拢是因上大的问题啦。吼啊，过去当然，过去呢日本经济无好，所以希望安倍希望讲，我要有刺激经济，所以安倍三支箭刺激了，即卖利息起悬起，啊物价起悬起，哦，这大概就感觉足敏感的，有感觉的。即嘛就是讲，咱一直讲安倍路线，安倍路线，即嘛讲日本人伊即嘛咧感觉安倍经济，即嘛已经食到迄个较歹的迄部分啦。食到苦的所在，因为好的拢已经头前处理去啊嘛，即嘛就已经拄啊歹的这所在拄着啊，所以即嘛来就讲，比如讲好啦，消费税安倍来压悬起，即嘛可能要再降价，吼要再降价，因为即嘛就物价越来越悬嘛，吼啊有可能就是讲毋是全面降价，可能就是讲咱咧用的这日常用品啦、米啦，吼商品啦，选择性的，嘿，但用无关税，吼，因为这都大家做敏感的代志嘛，所以。伊咧讲的经济大部分咧看，不管咧减税啦、补助金啦，吼，这拢安怎？这拢是针对就是这经济，包括讲伊利息无个升啊，啊，这拢是安倍迄阵为着要来讲，啊，这经济那个拢是袂太叮当啊，就要大地啊，嘿，啊，所以要刺激一下嘛，啊，即嘛是刺激的后遗症出来啊，吼，后遗症出来啊，啊，所以即嘛部分就是讲伊是优先伊已经掠到日本人，即嘛在意的所在伫遮，就这点伫遮，伊其实国家拢共款啦，各国的政治拢是地方政治。咱拢讲国际政治，其实伫日本其实是地方政治。伊看到拢是地方嘛，地方的讲啊，米价起一杯，谁会挡会掉，对无？啊，米价起一杯，迄个因就因拢血嘛，米袂放出来嘛，啊，拖年外才放出来，啊，所以即个无落解决这问题讲，所以这经济拢是第一线的问题啦，拢是第一线好啦。啊，你即马来讲，你即马财务讲要积极财政。啊！你若要投资美国5000亿，钱要追倒来，莫讲钱要倒来，大家可能拖来等川普落台。但是你这投资落果是安尼，本是美国接大头呢，9成，日本剩1成。剩1成。啊，所以今日来大家一定会知晓，你讲你虽然你讲日本优先，啊，甲美国优先，这就枪崩啊！这大家拢为着大家利益就枪崩掉啊！啊，这是要来处理。啊，当然。你美国有法度来要求的，就是这军事啦，吼，这军事啦。啊，你讲有法度跟台湾合作的，包括这地方性的，我感觉就是军事上合作啦。吼，啊，若无就是干那讲，等下个政治，跟来这经济，拢是地方。所以过去要准备的，就是讲，你若要即届要选会赢，就是讲自民党要过半，你经济就安尼处理好势，你才有法度赢。你经济若无处理好势，即嘛税动大家拢嘛做啥物政见拢有啦。吼，你讲参政党嘛，不跳。吼啊，国民民主党嘛，感觉有法取代，反而老的政党，不管自民党，吼啊，民主党，吼啊，维新党、国民党，拢衰了歹去啊！大家拢感觉拢老步无新步啊！啊，所以大家拢希望讲新的党、少年的，才出来，大家感觉讲还这个机会，看有这个机会无？对，哦，来，我要请线顶咱蔡老师吼，蔡老师，你认为日本的这个经济吼，除了这个军工股吼？军工事业以外，日本还佫有其他的这个机会，除了这个 Rapidus 啊，譬如讲这个晶片这种物件，敢有通带动着日本的这个经济来好？但是嘛有人出一个 idea 讲，你大企业吼，你不如把这个薪水吼，甲提升起来，每一个人啊起一下这个上无代表起一下1000块、2000块者，这敢有可能？咱来看迄个高市伊的经济政策啦，有个人是讲伊叫早苗经济学，但是伊高市讲啦，迄个早苗经济学听起来敢若欠一味咧。但是伊讲，我这唔叫早苗经济学，我叫做新的安倍经济学。那为什么叫新的安倍经济学？伊第一支箭、第二支箭，咱讲安倍经济学是毋是有3支箭？第一甲第二，这是同款的。咱第三呢，了后做迄个调整啊。啊，第一甲第二的话，就是讲咱即马为什么日本的股票一直起日票为什么会跌破？就是因为伊继承之前迄个政策，因为阮拍迄个日本银行嘛，啊日本银行就是因的中央银行，中央银行即马就咧讲哦，咱即个日
日本的绿色哦，伤低啊，咱的绿色要甲压起来。但是迄个高市讲，这袂使压，咱即摆是经济拄好要变好咧，你甲压起来，这哪会使？因为这个讲个了，日本的日票就跌波。那为什么因股票起？就是讲咱这个钱嘛，一定爱搁个投落，投落了后，经济才会变好。这是伊的为什么咱这两天看起来的状况？但是为人都会关心啦，因为Rapidas 这间两间的话。这是一间公司、两间公司，就无简单爱看国家的政策，因为伊想讲呢，咱虽然投钱了，国家较早咱就讲咱这日本啊欠人偌济钱啊，这个政府票呢，但伊讲毋是安尼算。咱即摆讲，咱这个国家呢成长，咱国家是毋是钱愈济？钱愈济，咱投的会使愈济，愈济了是咱欠的钱就变少，这是伊个想法。所以咱来对安倍经济学继续了。那第三基点就这开始的重点了。伊就讲，咱即马投资啦，虽然之前安倍讲啦，咱成长的战略，成长战略是讲这个民间企业会能够汉字，这是主持人你讲的。那主持人你讲，咱是讲，迄个 Rapidas 这间公司互日本啊，有一个咱讲信心嘛，然后救心丸迄个感觉。而且就是讲迄个Kumamoto嘛，那这个Kumamoto嘛是对日本一个救心丸。那咱看因的投资面，之前嘛一直讲这个概念，就是讲Kumamoto互因日本Kumamoto甚至成长起来。迄个北海道甚至 Rapidas 已经成长起来，所以伊即摆讲迄个安全保险、经济安全保险，这是第三基点。因此，日本是毋是啊背起来？其实日本人这个国家，因就是保守啊。咱咱这个日本啊，最近敢若是无讲真好，这个天魔字啦。经济，什么叫经济？你知哦？经济就是天魔字啦。天魔字抓起来了后，这是经济啊。经济济民啊，但是讲到这个世间啊看好了后，人天魔字抓起来，日本人迄个咱讲做尊严抓起来了后，因日本人讲，阮在日本啊，阮以早才强，你天魔字是就去投入，伊搁这两天啊，咱甲看为什么投起来，为什么背起来，这上大的原因，所以。迄个咱过去，我认识的查某相对身上，阮日本是伫改变啦。我之前讲话，我是讲阮日本爱变强，阮日本就爱做第一，阮然后经济爱强，阮这个Kumamoto啥物叫做，所以一个小商若讲我徛伫头前，要压咱，咱压来了，日本人伊就对，日本人其实足乖啦，只要我高人，只要压条，你莫讲伊安尼练落了，咱毋知要对象，伊有够强，日本人就对起了，起码就背起来。所以你对个历史来看，日本这国家历史是毋是那么强？你话落了，佫背起来，差不多伊这个时间差不多已经到，已经1980年到即马有30多年，30多年了嘛差不多要背起来。所以咱看伊个。经济政策是近30年风水啊，你要搞就对啊。对啦，无可能我逐家拢衰笑，我拢非常差。伊就是话，他那无嘛对着我，对无？阮日本呢，你这个国家呢，虽然总是有可能我大家拢捌是。伊的政策，伊叫做女性第一个首相，叫做高市对台湾较好，所以甲台湾就是咱大家能够半导体的方面。真讲诶，半导体同盟出来，都是因经济向前行第一步。是，好，感谢蔡老师哈。就蔡老师他所讲诶，就是经济就是起毛子啦。所以真侪人看到伊就感觉有信心，这红仔头看了真介意哦。但是事实上，我来看这个民调，你看是毋是对高市早苗抱有期待？68.4%，吼，启用派系收。柯米祥的事件，未当担任着党的高层，吼，有77.5%的人讲对，未当来担任，吼。但事实上，吼，这内面小咱要请各位来分析，在总裁选举是毋是感觉讲，你的股势的还佫有那种感觉就对啦，81%的人就是嘛，吼，在这个参众议员吼，你两院拢无过半，啊，寻求倒一摆。国民民主党34%，维新会28%，立宪民主党26.9%，参政党17.2%。国民党呢？国民党无写，吼，伊是无写，是因为讲伊本来就甲座位嘛，吼。但国民党我看即摆敢若会听过哦，吼，
可能会听过，人讲哦，就好就好，上无国土这个交通部会当让出来啊，无这个山头拢叫恁占去。高老师，这伊敢有头大头来整合啊，大家看到早高市来啊，就起码是真好。哦，其实是安尼啊吼，因为即马日本尤其是高市，伊拄着问题吼，除了是党内甲国内甲经济甲美国问题以外，上重要就是伊即马是执政党伊的票数比在野党较少，比朝小野大的这个部分啦。所以呢，像你讲，伊在选举前讲伊要找国民民主党，因为国民民主党看起来伊的所行，伊的性质甲国民党较相共，较属中央的路线。中道嘿，因为是安怎？你若无好较靠中央，因为自你来看，这个右翼敢若两个派尔，就是自民党本来右翼的，搁一个参政党。但是因加起来的票数不介济无够，所以伊吸收中央的，中央开当去吸收左翼的，所以即个你看，有这个国民民主党伊34%批望，不管是高市伊认为，而且民众嘛认为讲应该找国民民主党，算在你牵制掉，莫互你那脱缰的野马，所以你袂当伊现在伊较袂邀参政党，啊，两个就抱团取暖，啊，结果就日本的愈行愈去，会失控哦。所以第一部分，第一就是讲，一个部分是较趣味的，就是讲高市早苗伊担任首相，敢有日本会真恶化，一定恶化。是安怎？介少吼，像讲介少像那是九破无读书来时，中国嘛是大人祝福，但是即届高市早苗当选，也嘛讲你爱遵守着历史甲中日的政治文件。新加坡咧穿呢？新加坡起来扛，足少安尼的一个表现啦。所以我看，当然中日的关系一定会变歹，这是绝对可能。必然的。嘿，第三就是讲高市，伊发当然挽回自民党的信用，但是我是刚刚谭端有讲这问题，就是讲，若要真要改选哦，嘛真危险嘛。难道迄个谭老师讲嘅真危险？因为即个愈选愈歹啊，愈选愈歹，因为老实讲，嘛是这个人佮选一个出来。正正去。你支持要选落去嘛，真板凳对，真会到啊！所以我想的，这民调拢会当看出，是这反映这个精线。所以这嘛是高市伊要新政的挑战嘛是一个机会。是，我想是吼，因为这个部分我要讲的是迄个第二点，第二点有关迄个政治现金这样代志吼。咱老实讲啦吼，因为即马政治现金这个部分已经互日本的左派媒体啦。已经差到讲要硬要经啦吼！啊，咱老实讲，咱讲迄个即马即个算讲政治现金这样代志，这样代志其实毋是干那安倍派有尔，自民党嘛有啊，然后迄个啥立宪民主党嘛有，大家拢有，但是伊又袂硬牵啦。但是硬牵了后，即马就是迄个安倍派即几个，因就无要紧，你甲我牵无要紧。你当初石破地的时阵，你无爱甲我支持嘛无要紧。我家己拼，我拼起来啊！伊五虎将内底四卡拢冲起来嘛，冲起来了后，因即马要开始讲就是讲，因为即马高市早苗伊讲一件代志，讲第一个，因为该处罚的咱拢处罚过，啊，唔对代志咱哪能讲唔对啊？然后因嘛佫经过民意的选举佫出来啊！你即马无可能无用伊嘛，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重点是安怎？你即马伫你个自民党内底。会当做干部的议员，就这寡人，就这个人尔。啊，你无用，你是要用强，你就无人通遐用啊嘛。啊，这旧民主安尼对民众来讲敢会好？但是即马说来，咱就当有经济嘛，因为你即马经济也扭会起来，你今仔甲你个川普，拢你也讲会行，你我来讲。你日子好过，大家拢好讲，就是安尼尔。有人讲，我是感觉这第二条这题目吼，这民调这是叫做假议题啦。哦，这是道德性。加问的啦。你道德嘛，啊，大家道德一定讲你无对啊。系啊，这道德性，所以这问题无法度伫政治上看会出来啦吼。啊，有趣味的就是讲，伊无过半要跟上合作。啊，当然参政党吼，目前伫众议院诶席次太少，一起参议院选了好。对。好啊。有趣味的就是，迄个立宪民主党，伊阵石破，伊两个合作野田佳彦甲石破，就是要大联合嘛。所以伊阵这两个是对立的，迄阵嘛想要大联合啊。好啊，你若讲，听起来敢哪边。对啊，日本维新，伊就甲国民党也袂合啊，这两个都无可能斗阵的啊，有一个就无一个啊，所以这两个都袂合啊。好啊，就国民民主党伊嘛无想要加入来，伊干嘛要议题合作？
伊想讲要选举，伊就要大迄立宪民主党食掉啊，伊个摊即摆越愈大，愈食掉，所以各怀鬼胎哦。对，伊无要加入去啦，所以伊要等嘛，等机会嘛，等改选嘛。哦，所以会当做的就是我甲你这个改选的期来打在后面，硬甲你压掉的。在野党希望紧改选啦，伊即摆在改选对在野党有好处。所以高市即摆对啊，高市即摆的方式就是我先甲政绩给做出来。应该是讲安尼，老政党拢希望拖啦，新政党希望改选啦。啊对。老的拢希望讲拖者。我改选，我就随我就看下换盘嘛。啊，叶田佳伊就问他无啊。对啊，就无好去啊。伊就无好去啊。参政党啊，对，算到机会。就是老政党拢想不改选，啊，新政党拢想要紧改选啦。三位感觉伊还够有通活久啊，高市。高市我想讲2年绝对有啦，伊即摆伊安尼行，甲马生来行2年绝对有啦。即嘛算多数啦，嘿啦，伫自民党内底算多数。无2年。主要是岸田的性格已经无去啦，我感觉岸田消退这件代志。岸田就是互他特地观察，因为伊无咱嘛，无咱了了。洪慈惠无好去啊。人要走去。